哎，营长，怎么了？那个丫头，你看呀，那丫头又追上来了。你不是把她交给乡政府了吗？啥意思？糊弄咱了？去，把她撵回去。去。 雷子，早知道咱不听话呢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们是野战部队，还得去打仗了。打仗是要死人的，知道吗？快，快给我回去！是，快回去吧，要不营长该生气了。你看，我已经生气了。咱生气可了不得啊，赶紧回去吧啊！你走不走啊？不。为啥？为你救来。嗯。 哎呀，妹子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们救你是应该的，是吧？我们是解放军呢，得解放天下所有的穷苦人，所有穷苦人都包括你吗？是不是？所以，哎呀，你快走吧，行不行啊你？我不。不是妹子，你也不小，你怎么不懂事儿？高大山，你还知道你有一妹子？那你走的时候，你咋就没想起来？你昨天还认下一个妹子呢。你这个人，说话不算话。 你压根没把我当成你妹子。我没把她当成妹子。没有。你要是把我当成你妹子，你走的时候就不会一声不吭的。哎，我说你这个人年纪不大，咋那么难缠呢？就是，就算我们营长把你当做妹子，我们也得出发，我们也得打仗，你不能跟着我们，是不是啊？我这跟我哥说话呢，没你啥事儿。你，哥。 你要是不想让我跟着也行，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儿。哎呀，啥事儿？你快说，好不好？说完了你快回去。我不想给你当妹子了。你娶了我吧。胡说呢！哎呀，你咋回事儿你？你这一个女孩子家，你跟一个……哎呀，你啥话你都敢说？哎，你不答应。 你不答应我就跟着，跟着也不行，快回去，别胡闹。哎哥，我高大山，我没胡闹。我昨天想了一晚上，你就得娶我，你不娶我不行。哎，你这人咋搞的呀？啊，啥呀，就让人娶你娶你的，啊，一个大黄花姑娘，你说这个你不嫌害臊啊？ 昨天刚跟我们营长认识，今天就让我们营长娶你，你讲不讲道理啊？我说过了，这儿没你的事儿，你站一边去。走，不让他娶我，我有道理。你有啥道理？我一黄花大闺女，她一大男人，我都让她抱过了，他们娶我谁娶我？ 你这个人太不像话了啊！我们营长为了救你才抱你的，要不然你早被烧死了。那他后来还搂过我呢。哎呦，我说你都想啥去了啊？那会儿可是在战场，你知道不？他抱了我又搂了我，他是天底下头一个搂过我抱过我的男人。他不娶我，就是不行。行子，别再闹了，我家里有媳妇儿。 你撒谎！昨天你说过的，你家里头一个亲人都没了。没了也不行啊，我没有纪律，不能随便结婚的呢。为啥呀？哎呀！为了我告诉你，我也有一个妹妹叫英子。你也有个妹妹叫英子？对，我也有一个妹妹叫英子。 他要是还活着，跟你一样，18岁，可惜他死了。死了。我一看见你，我就想起他来。英子，哎，要不这样吧，哎，你也没有亲人没有家的，我也没有亲人没有家。
那干脆你要不嫌弃我的话，你真认了我这个当兵的做哥，我就认你做妹子，行不行啊？行。啊？不行。咋不行呢？啊？你认识我当哥，我认识你当妹子，你也有亲人，我也有亲人，多好。不，我还是得让你娶了我。哎呀，你哎，营长，钱不催咱们呢。妹子，话说到这儿，我们得走了啊，走走。不行，哎，你这不会有一种话，我就是不让你走。妹子，你这是干啥呀？就因为我从湖里给你抱出来，啊，我就应该娶你了。营长，他走了。站！营长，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你干啥？你听我说，行不行？我不听，你走吧。你听我说。不能，我就要不。你救了我又不娶我，把我一个人扔在这人熟地不熟的地方。你说你是我当妹子，你这一走天南海北的，我上哪找你去？我一个黄花大闺女，我让你又搂又抱的，你不娶我，那我以后还嫁给谁呀？你不是救了我，你是害了我，我就要和我咋这么喝？哎，我不告诉你们，我是个军人，我得去打仗去，我能不能活着回来我都不知道的。我是个革命军人，我得革命到底，你懂不懂啊？那我就是现在答应娶你，我也不行啊。你答应娶我了？啊？哥，妹子，我现在就站在你面前，我就是个苦命的人，就是个讨荒要饭的穷丫头。我就是跟你妹子英子一样的女孩子，我也是个人。你这回就跟我说吧，你是不是答应娶我？你答应就答应，不答应就说不答应。哥，你说完这句话你就撇下我走好了，我不会再跟着你。妹子，我今儿不怕害臊，我没脸没皮的跟着你，不就是想听你说出这句话吗？你就是一百个不想娶我，连说这样一句话你也不能吗？好，妹子，哥答应娶你。你真的答应？真。哥，好人，你不会是在骗我吧？妹子，哥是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说过的话永不反悔，我一定会来接你。哥，你要是答应了，不管你走多远，十年二十载，我都会留在这儿为你守着的。哥，我还是不信，你能不能给我留下点念想啊？哥说答应你就是答应你了，你看看我现在身上除了枪和子弹以外啥都没有啊，我能给你留下啥念想啊？你有，就在你身上。哥，你走吧，我不怕你会忘了我了。哥，你走吧，就是到了天涯海角，也不要忘了英子。等仗打完了，要是还记得我，就回来找我。哥，你那把亲妹子的长命锁留给我，就是不是真的想娶我？